大家好，我是天路，欢迎来到天路漫游。半小时前呢，一个加拿大的朋友给我推荐了一部微电影，只有20分钟，叫《希望的声音》。这是《希望的声音》剧组啊，他们推出的第二部作品。第一部作品之前我也看过了，真的感觉他们拍得非常好，短小精致。这部片子讲述了一名叫做张振江的武汉男子，病愈回家，发现父亲、母亲、妻子、儿子全部都感染了武汉肺炎，并且相继去世。他一时难以接受如此大的精神打击，选择跳楼自杀。正在男主人公面对这种生离死别、想要寻死的一刹那，这种极端的困境当中啊，几通电话就把希望的种子一次又一次的种下，也把他从死亡的边缘给挽救了回来。我觉得呢，这部微电影《希望的声音二》啊，情节非常紧凑，是那种电影感的画面，把这次疫情的背景和发生在男主人公身上的故事，通过简单的道具、动作、对话交代得一清二楚。男主人公他的鞋带系得好，窗帘的风挂得好，男主角的鼻涕流得更好，非常的真实生动，感人肺腑。话呀，没说几句，走的全都是内心的戏。这个男主角手上的道具啊，就是一部手机，而这个手机它几次的出现都运用得非常妙，也应了主题"希望的声音"。这个手机每一次的出场呢，都带出下一段剧情，起到了一个承上启下的作用。从手机最开始出现，放到全家福照片前，一股蓝光所营造的一种悲凉的气氛，到男主人公每一次挂断手机所表现出来的内心的挣扎，再到后来手机出现4条短信，终于是点燃了他内心的煎熬和愤怒啊，进而也点燃了希望。最终呢，通过这部手机所传递的希望的声音，直接就让主人公喊出了"打倒共产党，天灭中共"。他反复的喊了好几遍，把剧情直接就推上了高潮。同时啊，这个窗外的天象呢，就是配合打雷。那这种话外音，这个雷它就预示着上天也在震怒，更是对这个男主人公振江这个生命的觉醒啊，一种强烈的振聋发聩般的回应。电影呈现至此啊，到这一幕，那就是这部电影的点睛之笔了。可以说，那种震撼人心的效果呼之欲出。这也让我想到了另一部好看的电影，就是《肖申克的救赎》。看过的朋友都知道，《肖申克的救赎》这部电影呢，它在电影的后半部分，男主人公安迪他从监狱逃亡出来的时候，上天就在打雷下雨，一个是在逃亡中掩盖他发出的声音，配合他帮助他逃亡。而另一个呢，就是对这个生命的鼓励，因为他的身上承载了太多的负重，他因为一个杀妻的冤案坐了19年的牢，但是啊，上天有好生之德，一定要让他活着，关照他，护佑着他，能够死里逃生。我觉得这两部电影在此处都有共通之处，虽然《希望的声音》啊，仅仅是一部很短的20分钟的微电影，但是呢，它完全可以和大片媲美。另外呢，剧中的主人公的名字镇江、海东，名字都非常的有意义。无论是他们身在加拿大，还是身在武汉，彼此都在共同的呼应着东方。东方那就是中国啊，间接就点出了现在全世界都在关注中国，也都在呼唤中国人能够站起来，认清共产党，选择退党，勇敢的反抗中共的暴政。另外呢，我也注意到这部微电影啊，它的背景音乐多次出现，并且反复用不同的音色演绎了《约在春天相见》的调子，真的是绝佳的烘托了气氛。《约在春天相见》是海外漫画家大熊作词作曲，YouTube 中文自媒体大 V 江峰和文昭都唱过的一首歌。如果您没有听过的话，那您看了我的这期节目呢，就千万不要错过这首歌曲。希望的声音这部电影呢，它在最后，陈秋实、方斌、李泽华等等这些揭露这场疫情的大陆勇士啊，他们一个个的出场，把内心的话讲出来，这些都是希望的声音。剧中的主人公通过手机听到了希望的声音，而这些勇士们呢，他们也在发出希望的声音。这部微电影出场的所有的元素啊，全都在传播希望的声音。我想，这也正是这部微电影的意义所在。大音希声，大象无形。一个仅仅20分钟的微电影，一部简单的戏，没有几句台词，却拍出了不简单的剧情和内涵。这是中国大陆的一些电影，像《让子弹飞》等大制作都望尘莫及的。当然了，国内的环境就那样，大家都知道有言论审查，很多导演呢也不敢拍这种良心电影。但是你也别去给共产党涂脂抹粉呢。
听说陈道明都要晚节不保了，要去免费拍什么终南山，哎，真是愁死人了。不管怎么样吧，我还是想告诉这些大陆有名的导演们，指导内心、触及灵魂的作品才是最令人震撼的，而这样的作品呀，也必将永世流传。最后，我也希望大家都去看这部电影，也希望拍这种电影的导演越来越多。那这部电影的 link 呢，我会放到我的评论区的置顶留言里，方便大家查找、观看和传播。既然电影已经有了，那就让我们都来传播希望的声音吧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是天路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呢，请订阅与关注我的 YouTube 频道天路漫游。对了，别忘了点赞、分享、打开小铃铛，因为您会第一时间收到我的节目更新。同时呢，也欢迎您在节目下方给我留言。在今后的日子里，让我们相互陪伴，共同成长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